안녕하세요，Cindy也有。今天要来解析的团体就是前阵子带着《噩梦最终章》回归的 Dreamcatcher 霹雳。如果喜欢今天的影片，别忘了帮我按个赞，订阅我的频道，并开启小铃铛，才不会错过发片通知哦。终于来到噩梦系列的最后一章，想必各位 Insomnia 都跟我一样非常好奇，最后捕梦网们到底有没有逃出噩梦？在上一次的解析中，我有大致整理了捕梦网成为噩梦的原因，还有从 Chase Me 一直到 You and I 的时间轴。如果还没有看过的人，可以点这里回去看一下哦。在开始解析霹雳的 MV 之前，让我们先回到 You and I 的 MV 最后，在这个照相馆里，玉贤坐在椅子上面，闭着眼睛。只有念着咒语，用沙子企图想要驱除玉贤他体内的恶灵。虽然成员们都来到玉贤的梦中围着他，想要帮助他逃离出噩梦，但是最后他还是来不及逃出来。这边呢就接续到了 What 的剧情。其实 What 这支 MV 是代表玉贤的梦境。在 What 的前导影片中，芷优和玉贤在荒野上面对望，歌词中的第一句Lucid Dream 的中文是清醒梦，它和白日梦不太一样。白日梦指的是人在醒着的状态进行意识上面的游移，但是清醒梦呢，指的是人类在睡眠的状态中保持着清醒的意识和记忆能力，也就是说，他知道自己现在正在做梦。在 What 的 MV 一开始，芷优在地上醒来。他为了要拯救玉贤，所以透过了 Lucid Dream 再次来到他的梦中。玉贤在这个梦中被困在一个房间内，从外面可以看到这个房间上面写着法语当中是巢穴、藏身处的意思。这个房间是玉贤在梦中的藏身处。那么问题来了，他究竟是为了什么而躲藏呢？其他的成员在 What 的 MV， 也就是玉贤的梦中，分别可以代表他所面临的恐惧。大致其实可以分为以下两种。第一种是不知道自己身在何处的恐惧，像是史娟和嘉炫；第二种则是被囚禁在某处，例如寒冬、秀雅还有多美。其实这两种状态呢，就如同 You and I 中玉贤的一个状态，被关在梦中，不知道自己在哪里，想逃出去，却陷入了轮回中。于是玉贤躲进了自己的藏身处，虽然没有办法逃离梦境，但至少在这里不用去面对在这个藏身处之外梦境中那些令人害怕的事物。但是他真的不想离开梦境吗？这些呢，都是玉贤他其实想要逃离的证据。噩梦之书上长出了蓝色的玫瑰，蓝玫瑰象征着神秘以及渴望实现不可能的事物。玉贤他心中真实的声音被芷优听见了，所以芷优他在梦境中不断的想办法靠近玉贤。而在这个两个人对望的画面中，芷优唱着而在玉贤最后一次惊醒的时候，原本安逸的房间出现了变化，四处飘散了 Joker 的卡片，就好像在告诉他不要再欺骗自己了，踏出你的逃离梦中吧。最后芷优再次从开头的同一个地点醒来，乍看之下好像又回到了梦境的一开始，回到了轮回的起点。但是呢，原本一开始在玉贤的床头放的这个水晶球，它是平静的毫无波澜的状态，但是到了最后呢，它呼应了一开头，里面四散着亮粉。这种水晶球呢，是要稍微晃动之后，亮粉才会四处飘散，就好像是在形容玉贤他的心开始动摇了。接下来就来到了噩梦的最终章霹雳。在 You and I 的最后，没有逃出梦境的玉贤，他继续在梦境的世界中游移。在 What 可以看到他被困在一个黑暗的房间内，每天睡着、做梦、梦醒，然后发现自己仍然还在噩梦的轮回中。从 You and I 之后 ，What 还有霹雳都可以说是在玉贤的梦境里，成员们又重新在 What 还有霹雳回到了他的梦境里，企图想要把他救出来。这次的主打歌霹雳翻成中文是笛子的意思，说的再更准确一点的话，是韩国的一种传统乐器。整首歌用霹雳哩霹雳哩来形容笛子的声响。玉贤在 MV 的一开始来到一个纯白的房间，在房间的正中央摆了一张椅子，不知道大家对这个椅子有没有印象？
它就是在 UNI 时期玉贤所坐的那张椅子。玉贤拿起了椅子上的贝，突然听到远处传来的声响，他着急地丢下贝壳之后跑走。这里的歌词唱着这两句歌词其实就唱出了 What 当中玉贤的心境。贝壳中流出的黑色液体，就像 Fly High 当中玉贤受到黑暗力量的附身，他的手放在镜子上溢出的黑色液体。女孩们在玉贤的梦境里重复着之前的噩梦，例如失去方向感的多美史娟，面对嘈杂的声音的寒冬嘉炫，以及在房间里看到诡异娃娃的秀雅。除了这些成员之外，另外一个关键的人物就是芷优。在 Fly High 的 MV 里，被邪恶力量入侵的宅邸中，其他成员在遇害的时候，身边不停地出现了这位戴着头纱的女性。一开始在做上一支 MV 解析的时候，我以为这个戴着头纱的女性就是玉贤，或是幻化成人形的恶灵。但是在霹雳的 MV 中，芷优将身旁人的头纱揭开，竟然就是她自己。在整个故事的脉络下面，我们很容易就觉得说玉贤是被邪恶的力量附身，是代表恶的存在。而上次 MV 解析里面我也说，芷优所代表的就是善的那一方。他为了要救出玉贤，于是将自己还有其他成员继续困回梦境中，不断的追寻玉贤的身影，想办法要将玉贤救出噩梦。但是呢，在一开始将蜘蛛这个代表邪恶的化身引入宅邸的人是谁呢？就是芷优。从 UNI、What 到霹雳，其他的成员都被困在噩梦的各个角落。除去了噩梦的主人玉贤之外，能够自由穿梭、自由活动的人就是芷优。在霹雳当中有一个画面是每个成员都被一只谜样的手掳走。如果去掉被袭击的成员以及从手指甲的颜色来判断的话，这只手应该是芷优的。芷优和玉贤都有两个面相，就像平行世界的两端一样。在 Fly High 时期，我们看到代表善的玉贤，他被附身之后转为恶的一面；而从头到尾，我们看到芷优想要拯救玉贤的善意，却忽略了他恶的那一面。也许从一开始，他关上大门，就是为了让所有成员都继续留在梦中，永远在一起。歌曲中的霹雳哩霹雳哩的笛声都是由芷优所负责的。在当初霹雳这首歌出来的时候，我听到这个笛声以及 MV 当中被掳走的这个画面，我直觉就想到了格林童话中的吹笛人的故事。在13、14世纪的时候，欧洲那边有发生了很严重的疫情，就是黑死病，医疗技术都不是很发达，他们就把带来疾病的老鼠视为恶灵的象征。吹笛人的魔笛呢，则是被赋予了神秘的力量。笛子的声音在当时被视作是撒旦的声音，所以呢，在恶灵他们听到了恶魔的声音之后，当然就会跟着他走，就可以驱除恶灵。如果刚刚吹笛人的传说和整个噩梦系列是相互呼应的话，吹响笛子这个撒旦的声音的人正是芷优，驱除恶灵这样子的一个设定，也跟当时在 UNI 时期为玉贤驱除恶灵是相互呼应。在 Fly High 的 MV 里面，成员一个接着一个被这个盖着白纱、手拿蜡烛的女人袭击，从而进入到了噩梦。少女们为了拯救玉贤再次回到梦境中，但是却没想到玉贤不是唯一被恶灵缠身的人，另一个也被恶灵附身的人，也就是芷优，她用笛声迷惑了另外6名少女。7名少女在噩梦中再次聚集在一起，继续的在梦境中徘徊。以上就是我对 What 还有霹雳这两支 MV 的解析啦。乍看之下是一个 bad ending， 但是我觉得某种意义上面，它也可以算是一个 good ending。至少他们不是像 UNI 时期只有玉贤一个人留在噩梦当中，而这种比较开放式，没有一个明确的结尾的结局，每个人可以对这个结尾有不一样的解释。那我自己个人的解释是觉得它中间有出现了反转，芷优是在整个故事脉络下面看起来都是比较善的一方，但是其实他也有恶的那一面，只是在最后才显露出来。这也是芷优和玉贤他们两个在这个故事里面
命运不断交缠的原因。我自己私心是还蛮喜欢这个噩梦系列的故事，虽然有时候它的时间轴或是画面会跳得很快，但是这个就跟我们做梦一样，我们的梦境也时常是这种跳跃式啊，东边一块西边一块这样子拼凑出来的画面，许多事情看起来好像是无关的，但仔细一想，它又能全部串在一起。不知道大家对这次的 MV 又有什么样的看法呢？欢迎在底下留言一起讨论哦。我是 Cindy， 如果你喜欢这类型的 MV 解析影片的话，别忘了帮我按个喜欢，订阅我的频道，并开启小铃铛，才不会错过发片通知。我每个礼拜六晚上的8点半准时发片，平日1、3不定时发片。我们下次见，拜拜。